时候要给我们的工作人员。哦，自己上来了是不是？再次欢迎 Angela。好，那我们准备要上台开始来签名。等你们上来哦。好，这个呢，大家记得带着你的号码牌。仁德在等你们哦。啊，你真的？高美男也在等你们哦。蔡明又在等你们哦。Angel 在等你们。你这样帮我主持，我可以，你知道，轻松不少。没有太想跟大家讲话。很好很好，你今天就一直拿着没关系。好，可以讲话。然后那个仁德，你要准备一下哦。我想你今天是躲不掉要 Kiyomi 了。没有，我跟你说，你们两个都逃不掉。对，好不好？啊，那既然是这样，那就是高美男就好了。高美男也行吗？啊，他做过，对，因为你没有做过。我哪里啊？好了。对，然后他会唱嘛，对不对？你会唱，对不对？哎，我说国语，你听得懂吗 ？OK OK， 好。真的，你就装作听不懂就好了，就没事了。好，我们马上就准备要开始签名，然后请一号到二十号先到我们舞台左手边。想要买原声带的人，唱片公司的摊位在那边，好不好？唱片行的摊位在那边，请大家。我们今天现场呢，买一张是410，然后还有送你海报。那我们今天是只有签歌词本哦，所以你们只要拿歌词本上台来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你们自己要叫他的就叫吧，好不好？那个他们要，你们要他们看你的镜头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就你知道，自己好好的尖叫吧，各位。唱得非常好，但是接下来请唱应援的版本。唱应援的版本是不是还可以直接转换？好，你要对他们唱。好，唱得非常的好，大家给他们一点掌声好不好？好，好，这个呢是你们四个要特别唱给他们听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最后一遍再转过来对大家唱好不好？
Hezel， OK， 我学起来了。好 ，Kiyomi Hezel， 我觉得他面有菜色。好，这个我们先让他们拍照好不好？这个呢，手上的拿的文件夹是要送给大家的礼物。一，你走吧 ，Kiyomi Hezel。是要叫他提优米的意思吗？再教我说一次。没有，我说那一句，你问他的。提优米，孩子谁哦 ？OK， 我学起来了。好，提优米，孩子谁哦？我觉得他面有菜色。